火灾当下，如果有火灾警报器的提醒，就可以让逃生的时间多出了许多。日前，大甲区一间透天住宅就发生了火警，现场是浓烟密布，情况相当危急。不过幸好这屋主是有加装住宅用火灾警报器，在火灾当下，浓烟触及警报器作动，发出了声响，而住在里头的移工就透过了警示，顺利下楼逃生自救。而台中市消防局就借此呼吁防灾观念的重要，也提醒民众可以到消防局来申请加装免费警报器。该发生，请尽快离开，非免发生，天花板传出阵阵火灾发生，请赶快离开的声响，提醒民众现场浓烟密布，赶快逃离。日前，大甲区一间透天住宅发生火警，火势从1楼开始烧起，后续浓烟窜升至2、3楼外籍工所居住的宿舍，触及警报器，引发现场声响大作。那在抢救的过程中，有发现内部的住宅用火灾警报器有作动，那它有在发出声响说火灾发生，请赶快逃离这样子的声响。那事后我们询问一下外籍移工，他们表示说是第一时间有听到那个住宅用火灾警报器有作动，然后呢，他们就逃离下来。幸好在火灾警报器的警示下，所有人顺利逃生自救。而当区的消防局幼师外埔救护大队收到消息后，也立即到场扑灭1楼火势，防止火灾继续扩大。消防局也借着这次火灾事件的发生，让民众了解火灾警报器的重要。火灾案件数最多就是主食不慎，那它不仅可以提醒说你主食不慎，然后赶快叫你回来，赶快把那个锅炉给熄灭，甚至它声音可以大到说隔壁的邻居都听得到。那它就是说安装方便，然后呢也可以及早的感知到，那及早的感知到，我们民众就可以及时应变。近期火灾事件频传，市府消防局呼吁民众为了家中安全，可到消防局申请每户1颗的住宅用火灾警报器，尤其是针对低收入户、身心障碍及独居老人等弱势族群，可优先安装。一般民众也可申请，或是自行到政府认可的消防器材公司购买，以预防灾难发生。火灾，发生火灾，会受此警告。杰兰为台中采访报道。